中午我们是准备吃馄饨，所以我现在呢在这边做一下它的配料，下面碗底汤底里面都放什么，可能我家和你们家的配法可能都不是一样的，咱们可以看看，也给我一点 comment， 你们是怎么放调的配料。好，我一般都会放一些香菜末，这个香菜末是我提前已经给它冻好的，我一次会冻很多。然后我放一点虾米，这是干的虾米，然后再放一些黑胡椒，我特别喜欢黑胡椒的味，我是喜欢多放一点，我喜欢大一点的味道。然后放一点醋，放一点生抽，放了生抽以后，所以我一般都不会再放盐了。然后最主要的精华就是香油，香油一小茶勺就可以了。最后呢，我还会用一些包苏式的这个紫菜叶给它切成丝，放到这个碗里面，不行，你可以剪，也可以用手这么样摘一摘就可以了。好，这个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热热的汤放进去，连同馄饨，就是这样吃的时候非常的棒。请你们也告诉我在你们家里是怎么样调制这个碗底汤料的呢？Leave a comment, let me know how you make your soup base. If you like my recipe, please subscribe.